顶着烈日练习接球，不少学生还在放暑假。健康国小棒球队一早就到学校报到，从拿着球棒练手腕到打击练习，样样来。24位球员没有年级之分，只有对棒球的热爱。基于我们想要照顾到每一个孩子的兴趣，然后当时也有一些孩子们对棒球特别觉得热衷，因此在当时我们就克服了各种的困难，包括场地的困难、师资的邀聘等等，那就成立了棒球队。台北市健康国小民国88年创校，早期有一群热心家长，因为孩子喜欢打棒球，自发性组织球队，后来发展成校内社团活动，直到民国100年才成立棒球校队。家长后援会更负责接送、打理伙食，孩子练球时还要当陪练员，能够让多一点小朋友安心在这边打球，那家长也会放心。再加上我们其实棒球队的小朋友人数并不多，哦，那我们当然就更希望小朋友能够喜欢这里、爱上这里，那把这个东西能够扩散，那大家会越来越多喜欢打棒球，那相对来说越来越多家长的力量、学校的力量，那我们就可以把棒球队再发展得更好。这么些年下来，我要特别感谢促成健康棒球队能够持续耕耘成长的一些我们过去的很多的一些家长们，以及家长后援会的会长们，当然更重要的指导孩子的这些教练们。有家长支持才能让棒球队持续经营，这几年除了参加台北市学生棒球联赛拿过亚军，更屡次挑战全国国小棒球联赛，还获邀参加侏罗山杯国际少棒赛，培养出许多优秀的棒球人才。那一次就是下大雨，然后场地烂烂的，然后呢就飞扑了一球接到，然后呢之后很多球也接到，然后就被获选为 MVP。 应该是守备能力吧，还有脚程，大部分球就是边边角角都可以接到。球员们在各守备位置一展长才，健康国小棒球队不以比赛成绩为导向，而是从学生的兴趣出发，让每个孩子找到自我价值，在球场上发光发热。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